今天下雨呀，下雨就不出去了。咱整点这个方便食品啊，吃一下。哎，整点方便食品，干饺、方便面。这个方便面呢，我特爱吃这个干吃，那不是一般的香啊。来一点点料，这可不能全倒里。我现在发现这个肠啊，就是比它贵的那个肠，哎，我还吃着这好像没有它好吃。哎呀，这种淀粉做的啊，哎，吃着感觉更好。也不知道怎么回事，哇，跟这小面一配绝了。还整点散酒，这是买多长时间了？这是去那个饭店，完饭店没有酒，在饭店旁边那家，哇，全是卖散酒的，15块钱一斤的，才喝这点，这一直放着也没喝，来一口。行，这家伙配酒绝了。别倒啊！这一对儿就是一对儿了。最近4、5天呢，全有雨，但是都写的啊，都是小雨。哎呀，啊，金黄酥脆啊！啊，再来口肠，哎，这小味道，我再找点东西。来瓣大蒜，这家伙更厉害了！哎呀，哎呀，这是新大蒜，是不是？太牛了吧！哎呀，哎呀，这味道马上提上来了。就得来口酒，哎呀，好酒配好面，这玩意儿不好开口啊。哎，这个口感特别好，这个玩意儿。那个什么2、3块钱一根那个，哎，我一吃着吧，真不太喜欢，说实话。你说怪不怪？再来一口。
哎呀，这喝完我必须得睡一觉。睡它2个小时。这一袋不能够啊，还得来一袋。哎，就是再来块啤酒就好了，有点干巴呀。哎，噎住了。哎呀，哇！这方便面、火腿肠配大蒜绝了！哎，太绝了！哇，这还有半根呢，吃懵了。哎，不行，得整口茶水，让它往下顺一顺。哎呀，这家伙这生活赶上神仙了。这家伙能吃上干椒面，还能喝着小酒哈！还能吃着大蒜，这把一个。你别看它下雨，下雨的一点不冷，太厉害了。再来一口，50度。这别家喂狗那厂可能都比我这高级呀，这属于喂猫的。但特别好吃，很对我的口味。以前我也不爱吃，这也是后来吧，哎，吃那好的就不行了，吃那玩意儿好的它就不对口了。就喜欢这种淀粉的感觉。还有它这个小口感呢，给人香香的哇饭啊！来口。呵，这家伙早上喝点这玩意儿，肯定能睡着觉。来个回笼觉。挤，哎，这种不，哎呀，这喝一下，
相当的满足啊！这些早饭太香了，这很符合我的胃口。晚上见。哎呀！